亲节的，咱去取个快递，咱家给爸买了一个小礼物，去取回来去。啥东西啊？不知道的。那走。你也去的？哎，你天天光跟着干啥你呀？还去混班的，是不是？杨米照出来了，要出去。下午到没拿住，刚才查了。啊，那行，那咱先去买东西。啊。妈喜欢吃那个桃薯，你去买点那个桃薯吧。养那一边的。哎。啊，一会儿啊。再拿点咸的。我脸了，要你打。连进来一块。挑个小西瓜，然后咱回家吧。中啊，别的不要啥了呀？不要了呀。嗯。说去讨那个快递的，张家长给爸寄了个快递，然后今儿个父亲节的。别回家。啊。给你买了这个桃薯，你不找我吃？那快递没回来，下午到去了。那下午拿吧，下午2点多。买点菜。这我是忘记啥东西。忘记啥日子了？你闺女寄了都行嘛，是不是的？寄了头就放着。啊，下午。上回查的半天，我不愿意。那个扁的是咸的。哎。啊好。也不太会挑瓜，不知道这瓜是咋样，吃土豆吧。啊，先吃了，然后开始做饭。焖的好还是脆的好？你要买的肯定要土豆。我焖的是那锅了，这样听着鸡的这样那棒棒响的话的，它是有糊中。不中。咦，还得给他拿去找他的。咋不中啊这瓜？哎，我去问问他看，管换一个吧。哎呀，换一个正好瓜。啊，这个瓜好吃。啊。瓜不好做那东西换。这瓜看着都不一样。还是这看着对的。这瓜中啊。咱先。张女士，五子西瓜。吃五子西瓜了。五子呀。吃了我点了。哎呀，感谢。这个瓜子都是肉筋啊。瓜子五子西瓜没得核子。啥点瓜？这个土豆丝凉拌了吧？我凉拌。啊。炒的都一样的。中。这边弄几个热菜。做一个豆角、茄子、买个10个肉馅。中。看听姐我好些。听姐。爸做那个凉拌土豆丝不用炒茄子了吧？不用，菜够了。啊。刚好一盆，上面葱姜花椒。这花椒放这。葱花搁上，好了，10个肉馅。放点白芝麻更好看。来白芝麻。慢点，有点热。洗手去。脸呀！这管是买炸天送的我。啊，没吃的，没咸菜送的。吃不吃？鸡蛋你吃？刚才这也不吃了。你吃。吃土豆吧，我。你爷爷的手艺啊？这是爷挑的土豆啊。下午这一碗饭真多。忙。早上不吃饭，多囤点啥，多吃点啥，早一顿。拿到了。拿着呢，回家给爸爸。啊。这啥东西？土豆。我看黄瓜像皮带。是不是？还有个小爱心的。不像那皮带我。不知道的。那个袋子啊，皮带。我看着像皮带，你晃了咣响是吧？啊。不过上一次爸买皮带的话，还没有买回来呢。是晚上试试。你先掐上那个，你这都掐上之后，你长短不中，你能剪了。这不用剪了。剪了呀？不用剪。刚刚好。一会儿呢，我就是要这个视频给张家长发过去。啊。
净版挺好看是吧？哈，嗯，这啥？它运气多大？它 H 这个是吧？是的。我这个边工卖的。然后一会儿你小视频给它发过去，变合适。啊，中。嗯，这个